提升主要以及巷弄道路的品质是花莲市公所今年的公共设施重点之一。截至日前，已经完成41处的路面改善，总计为23186平方公尺。而在29号上午，也针对国兴里年久失修、路面凹凸不平整的界岭九街，执行路面刨铺改善工程。卡车一辆接着一辆不停将柏油铺面材料倒在大型机具上进行铺设，这是花莲市公所29号上午在国兴里界岭九街等多处所执行的路面刨铺改善工程。我们这条界岭九街大概有20几年没有重铺过了，所以路面很多地方是有坑洞，而且凹凸不平，那经常接获里面的陈情案件。那除了我这一条路界岭九街以外，那边还有一个建安街7巷。还有建新街19巷、一弄、二弄，这三个地方的工程现在都在进行当中。那在中坤在接获这个里长通报之后，立即就是向动用这个议员的建议款来跟市公所。那也非常感谢市长那还有市公所这些团队的用心跟努力短短的一个月就把7层排出来，那立即来针对这个巷弄内来做施作。提升主要及巷弄道路品质是花莲市公所今年的公共设施重点之一。截至到目前为止，已经完成41处路面改善，总计为23186平方公尺。那我们这些巷弄过去因为管线汰换的关系不论是自来水管也好，污水管也好，造成一些巷弄的一个路面，其实破损的比较严重。那修复之后，其实也无法跟原本的道路来做相同的一个平坦，所以我们这次也争取了相关的经费来做相关的铺设，但是还有一些不足之处，那也要谢谢我们议员的大力协助。那未来我们希望说道路平整之后，这些管线单位如果要开挖的话，还是必须遵守相关的规范。为了避免道路修复后又再度被开挖，市长魏家贤表示，每条道路在施工前都会先与管线单位沟通，非必要时不得开挖，并且配合调整既有的人孔、水阀合或是底面与路面平齐。而施工所未来也会持续针对需要改善的路面做相关修缮，提供用路人安全又优质的交通环境。记者徐立勤，花莲市报道。